經過大風大浪的九月天，香港又有新盤登場，就是由路徑地產開發位於屯門管翠路18號的海和山。整個屋苑由4座高座和2座複式的別墅，再加14座洋房組成，設有693户，最小就291尺的開放式，去到最大3419尺的洋房，車位就189個，不夠的。預計的關鍵日期是2024年的6月30日，即是大概9個月的樓花期。今日就開了價錢，首批就140家，折實價就312萬起步，最便宜的尺價是9168元，放了同區新盤物業的8年的新低。以歷史高位價去計，這個樓盤折了大概40多%的價錢，但是同期用二手價錢去比較，其實價錢相差不大。當然它會有些比較抵買的，就是低層戶型那些，同價之下去比較，如果我們看回高空圖，這個樓盤比較特別一點，它就被四個屋苑圍住的，分別就是 Napa、 上月、君龍灣和星堤，最主要以樓景、屋仔景、園景，高層那些會望到山景和海景。而且這個樓盤有一樣好處，它樓底相對來說是比較高的，有3.4米，總括而言啦，發展商是貼住個成本價去賣。而且價錢當然要看樓盤的質素、户型啱唔啱用、位置和一些景觀的分別啦，相信是應該會賣到一批。這份單位我們會明天去看，今天就是這麼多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，我們下期見，拜拜。